注意看，这个女人只是咳嗽了一声，脑袋就直接掉了下来。更诡异的是，她的脖子像蛇一样越伸越长。我的天啊！害怕的赶紧狗头保护。就在这时，女人突然发现了躲在角落的男孩，于是用80米的脖子朝他追去。男孩见状吓得起身就逃，可女人并不打算放过他。一眨眼的功夫，男孩就被脖子团团围住。本以为这次小命不保，不料门外突然出现一道光，还没等他缓过神来，更瘆人的一幕发生了。只见墙上突然冒出无数双眼睛，密密麻麻布满了整个窗户。男孩吓得尿不湿都湿了，使出吃爷爷的力气才挣脱束缚，随后赶忙朝着屋外跑去。谁知刚拉开大门，一张巨大的人脸赫然出现在眼前。男孩被吓得瘫倒在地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老奶奶就朝着男孩吹了一口仙气，直接将他吹出去10万8千里。好在有保护的人相安无事。就在男孩不知如何是好时，刚好有一辆公交车朝他驶来，男孩想都没想直接上了车，根本没注意车上一个人也没有。一开始男孩并没有太在意，哪知一抬头，一只风火轮怪物映入眼帘。男孩刚想逃跑，才发现车窗外爬满了妖怪。本以为这下男孩会被妖怪吃掉，可下一秒怪物突然消失不见了，原来是天亮了。